大家好啊，今天是2021年的12月15号，两市呢出现了调整，上证指数跌了0.4%，14个点，深成指0.73，创业板指数0.87。这个九转序列高九之后出现调整，也很正常，也很正常。但是呢，没有办法判定那个高点是高点，不带结构嘛，钝化消失了嘛，不带结构。请看文档的第一张图。我们昨天说啊，如果创3715点，市场会出现日线级别并且较大的顶部的钝化。现在呢，出现了回落是吧？这个红脚线啊，红脚线，我说它要收出绿脚线，它要一直下降，然后收出绿脚线，才能把上一个峰值日线所对应的那个高值53是吧，给它渡过去，就隔峰取不到那个值了。只要取不到那个值，就没有大级别的顶部的钝化，就日线级别的就没有，日线级别的就没有。那么今天呢，如果按照目前的速度呢，这个至少也得3个交易日才能出绿脚线，至少也得3个交易日啊，才能出绿脚线。从目前来看，短期之内是没有绿脚线的，因为它的速度不够，速度不够。这是第一个结论。但是日线呢，没有结构，趋势完好。注意啊，没有结构，趋势完好。目前今天就是持股。我们昨天好像说是3天，对吧？未来3天就是今天、明天、后天，周三、周四、周五这3天都是持股。今天、明天、后天这3天都是持股啊。所以今天呢过去了，明天、后天大概率也是持股不动，没有可操作性啊。就是结构和趋势没有变化，就是没有可操作性。结构和趋势，它要是想出绿脚线，我们说最快是3天。那比方说，它横一段时间，它有可能也出绿脚线，但只有出了绿脚线，才能够把上一个峰值给干掉，就是9月份的那个53的那个值。如果不出绿脚线，这个地方继续上升，对不起，还有大级别的日线的顶部的钝化，能理解不？能理解的打一。那怎么才能够让它不出现日线级别的呢？我说最开始我们说2种嘛，一个是加速上升，现在很明显的不是加速上升。第二个呢，就是出绿脚线，出完绿脚线把那个值就给渡过去了，渡过去之后就取不上了吧？取不上就没有大级别的了，这2种啊，好吧？所以从日线的角度来讲，今天的跟昨天得出来的结论操作上是一样的。昨天说未来的3天，今天、明天、后天，周三、周四、周五可操作性是不大的啊，可操作性不大。好，看下一张图，这张图是今天的重点啊。浪形上暂时先判断为一浪、二浪、三浪之后的四浪，参数呢一浪起点。到三浪终点，一共是69根线，参数调整为5、39和5。下穿零轴的时候，如果这是四，后面还有五的话，下穿零轴的时候，四浪调整结束。第二个值29，目前来看呢，需要5个周期，就是需要到后天的周五的下午，这是快的，按照目前的速度。假如这里有反弹呢，那穿轴就遥遥无期了，对吧？遥遥无期了，能理解吧？我们好，先记住一个时间，穿轴的话，最快也得到后天周五的下午，临近收盘的时候。序列呢有第六，90分钟的序列的第九，还是一个高分，98.42是吧？第一是120分钟，98.59，98.42跟98.59也相差不了多少。所以从90分钟的序列角度来讲，明天下午如果明天走弱，明天下午收盘是一个低点。从90分钟的角度来讲啊，明天下午的收盘是一个低点。这个出九的概率是大概率，因为六出现在中阴线上，90分钟线中阴线上。如果六是中阴线的话呢，它出九的概率就比较大。如果明天走弱的话，90分钟的序列低点在明天下午收盘附近。但是呢，DIF 值呢，距离零轴呢是需要到后天。所以，假如明天90分钟在下午3点的时候出现序列的低九，可以判断为低点，但不判断为调整结束。能理解的打一。判断一个序列低点吧，但不判断为调整结束啊，至少没有那个确定性。好，我们继续啊，我们继续。那么这个穿轴和序列低九，他们俩不在同一时间，但是将来有一天穿轴的时候，很有可能和序列低九在同一时间，只不过不是90分钟的序列低九，有可能是120分钟。120分钟现在是三是吧？三的话就代表还差六，六呢就是3个交易日，穿轴呢差不多2个交易日。如果向下弱势的话，但是如果不是弱势的话呢，就有可能是3到4个交易日，对吧？等到穿轴的附近的时候，如果有九，那个时候可以判定调整结束。
在反正是判断不出来，只能判断是低点，是吧？就像这波我们判断高点，我们不能追涨，但是持有的可以不卖，那就判断高点。有人说，那你判断高点为啥不卖呢？因为不知道这个高点的级别有多大，对吧？那肯定不是大级别的。那你卖了之后，如果调一下子就涨上去了，你很被动，很被动，而且也不符合操作的标准。序列是不是标准的啊？序列不是标准，趋势往结构周边才是标准。那么明天下午，明天如果走弱，下午会出现60分钟的啊90分钟的序列低九，60分钟都没有。但是他没有穿轴，他们两个没在一起，所以呢，判定低点不判断级别大。第二个呢，就是未来如果有一天 ，DF 值穿轴，同时有序列低九的时候，相对来讲可以判定那个低点要比明天下午的低点要好。这个将来我们再说。那么结论。结论啊，本周的后两天可操作性不大，因为结构是没有的，趋势跌穿难度很大，所以呢，结论是本周的后两天可操作性不大，就是没有的做吧，我们就看着就行了嘛，多看少动，简简单单，好吧。第二个呢，就是这个跟操作没有关系啊，想要日线的大级别的钝化消失或者是不出现，需要 MACD 出绿角线。今天的 MACD 继续的缩短，但我们说啊，我们说这个 MACD 的 DF 值拐头差不多的需要这个缩短到第三天的时候，就是明天的时候，它才 MACD 的 DF 值才会拐，就是红角线缩短，但是 DF 值会继续上升。到第三天的时候，明天的时候 DF 值是有可能转折的，如果红角线继续的缩短，目前来讲，所以我们说这是 DF 值转折，但是我们现在只需要 MACD 的红角线变成绿角线，以今天的速度。至少得需要三个交易日，需要三个交易日啊，它才能够说继续后面继续，即便是向上，也不会出现大级别的日线顶部钝化了。那这里既然是调整了嘛，就不要差这几天了嘛，就来个绿角线那是最好，好吧？我就是这个意思。然后九十分钟序列呢，是明天明天如果走弱的话，明天下午收盘就会出90分钟的序列低九，九十分钟序列低九它高分，而且是刺激逆向波，大家明白吧？高分刺激逆向波。所以呢，我们可以判断低点，但是级别并不大，原因是四浪穿轴不在明天下午，而在最快，注意啊，形容词最快是在后天下午，他们俩不在同一时间，不在同一时间呢，它的确定性就不好。所以呢，明天下午的这个，明天如果走弱，下午的收盘是低点，但是呢，不是调整结束，它有可能低点反弹之后再来个低点，好吧，就双低点。有可能是走这样的走势。那明天下午的这个低点呢，假如说明天走弱的话，明天下午的这个低点呢是不具备可操作性，但是可以判断低点，跟这一波我们高点不建议大家追涨，但是呢持股还可以继续持股，没有操作是一个道理，好吧，一个道理。好不，那关于行情和细节呢我们就讲到这儿。有什么问题吗？不希望再跌了，这不是你希不希望的事儿，对吧？有涨必有跌嘛，有上升就有调整，这很公平，涨涨跌跌的这很正常呀，你不希望它就没有了吗？三个交易日120分钟第九不一定啊，现在120分钟是三，但是你怎么知道明天不重排啊？对吧？重排了就没有序列了，120分钟出个序列也挺难的，不那么容易。所以它现在是三，那么我们现在的九转序列呢，为什么说六的时候才出序列？那前面我认为六之前都没必要标序列，因为它大概率是不出的。虽然说每一根线上都有序列。但是呢，它不一定能够到达序列高九。序列高九它是有连续性的，需要一种逻辑连续九次一致。这个逻辑呢，就是对比4天前的价格，对吧？四天前的收盘价格，连续9天，就今天对比4天前，明天对比3天前，后天对比2天前，就是这么个意思。连续九，这连续性中间断一个都不行，连续性其实是很难的。所以你看那个，不管是日线也好，它为什么一年这么多的交易日，但是出九转序列的高九和低九却这么少呢？原因就在这儿，它的连续性导致的啊，它的连续性的要求导致的，好吧。另外呢，就今天中午呢，我说了一层意思啊，就是说这个到年底了嘛，12月31号嘛，我觉得这个交作业是吧，交作业这个是有可能出现的。因为每年的12月31号的最后一天都交作业，我每年的12月31号都会跟大家说，对吧？我说最后一个交易日了，你比方说这一年下跌了15%，最后一个交易日的最后5分钟往上涨5%，就相当于这一年只跌了10%，能理解吧？这最后5分钟可管用了。那同样的逻辑，同样的原理，越是临近12月份的最后一个交易日，这种意愿
交作业，这种意愿就越强烈，能理解的打一。这是第一种，我们说它的逻辑性，就说第一观点它的逻辑性。第二，那么今年为什么这种意愿可能会更强，是因为今年的主流行业是吧，就去年这个基金啊，公募基金啊等等主流的行业今年走得弱，因此呢，就是说这些主流的资金他们交作业做业绩意愿会更强，如果他们走得强就无所谓了嘛，是吧，就无所谓了，有的差交嘛，现在交不了差了嘛，交不了作业了嘛，对不对，开不了牌了嘛，所以到12月尤其是后面几天的时候要注意这一点啊。有一年注意啊，有一年华夏大盘晚亚伟跟某基金争夺全年的收益冠军，对吧，然后我跟大家说了，还说了是吧，他不仅拉自己的股票，自己的基金重仓股，还打压对手的，那个时候呢就拼人脉，拼资金，拼实力，最终分毫之差得了个冠军，就这个事儿是真实存在的啊，真实存在的。所以我说你到这个，你要不信的话，你就到12月31号，还有差不多半个月，你就看那一天的最后5分钟，可逗了，是吧？尤其最后几分钟可逗了，表现得非常有意思啊，表现得非常有意思，也用不了多少钱，但是业绩能提升很大一块。但是这种业绩提升就跟那个咱们所说的消息利好或者利空导致开盘高开或者低开一样的，就是说你尾盘的时候拉上去了，比方说你是拉了5%，尾盘的时间啊，就是大家如果持有股票的话呢，在12月31号的最后几分钟可以高挂，类似于高挂个3%、5%的高挂，不成交你也没损失，对吧？你挂单也没损失，成交了呢，次日2022年的1月1号次日大概率低开，你可以买了回来。好吧，他就是为了这个全年他统计的日期，就是为了12月31号那天的收盘价格做业绩，只是为这个用。那次日他是不是低开，人家不在乎，低开就低开呗，反正全年的业绩又不差那1月1号的一天。好，明白了吧？还有什么问题没有？王首席从公募出来以后年年不灵，这个不能那么说，因为他出来以后就不全都是 A 股啊，他的视野是全球范围视野的啊。那很多基金呢，你我都不知道，对吧？他的投资的标的可能是阿联酋的某个石油工厂，以色列的某个高科技的项目，新加坡的某个交易所，对吧？这个不能这么说。但是配置全球的角度来讲呢，就是说我们也不需要操那个心，好多人都要出海，是吧？第一，资金也不容易出得去，现在外汇管制那么严，资金也不一定能出得去。第二个，海外的标的不一定比国内的好呀，海外的标的你又不熟，骗子又多，骗子多完之后呢，你看国内你至少有个地方说理去，不管是法院还是公安局啊，是吧，谁骗你至少有个地方说理去，你在海外被骗了，你说你都是吧，你说理你都没地说去，都憋屈，就别想着那些事了，人家那是人家，王亚伟现在是王亚伟是吧，人视野更宽，专业能力更强，他们有比方说比较健全的风控体系，投资体系，这个没得比的啊，所以你也不能说王亚伟现在做的不好啊。之前做的好的时候呢，也存在这种情况，是吧？只有某一个基金的好，其他的基金呢就是中等偏上，但不是每一只基金都优秀的。私募基金经理拿5000万奖金是真的吗？不知道呀，看媒体，我看到了一个报道了啊，媒体报了，他应该是类似于整个团队吧，奖金5000万吧。那个是量化基金的，量化基金的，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啊。那这个事儿呢，咱们又不是当事人，但是我原来说过啊，我说你像今年好多基金做的特臭，特别差啊，那不是一般的差。你别搜，你这搜一下今年2021年的基金，不管是公募还是私募亏损排行榜，你搜一下，你就觉得自己做的老好了，是吧？而且你看那个平均水平也是做的一般，但是呢，这个基金我之前跟大家说过，我说基金的你如果要是没有道德标准的话呢。其实基金是稳赚不赔的，只要你能发得出去，那发得出去也很简单嘛，就忽悠几个大户不就行了嘛，对吧？就能发了嘛，然后跟银行搞好关系，让银行下面的员工帮你卖，跟那个其他的发行机构搞好关系，让他们代卖代销，是吧？不就行了嘛？你多给点提成，卖谁都是卖嘛，他们就可能就把你这个给你吹的没边儿，是吧？吹的没边儿，
记得那个谁说来着？说这个小米手机为什么要开门店？因为 OPPO 和 vivo，他们经常，我们会发现的好多好多门店是吧？就是当小米在走互联网的时候，华为在走互联网策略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布门店，全国各地呢就会有好多的经销商，那个是有业务员的。你说你要到店里去看手机，那业务员为了拿提成，是不是得把小米说的啥也不是，然后把 OPPO 和 vivo 说的天花乱坠，对吧？这就是区别了，啊，区别了。所以我说呢，就是你只要把这个基金销售的那个申购费返给帮你销售的人员，他就会帮你说好话，这是利益所得。第二个呢，就是基金只要能销出去，基本上就是赚钱的。你说这个基金赔了赔清盘，清盘的也赚，我告诉你，明白吗？清盘的也赚钱，他收管理费啊。咱们国内的几个基金比较大的，那过百亿了吧，一年收2%的管理费，你能理解啥意思不？管理费一年就赚2亿嘛，做得好与坏，他管理费都赚2亿，做得好呢还能拿提成，做得坏呢不管是吧？谁让你买的，对吧？谁让你买的？这就有点像打麻将是吧？有人这个组局了，从中间抽水是吧？因此呢，我是不建议大家买的这个买基金的，买基金你不如买 ETF，买 ETF 不如买带贴水的股指期货，对吧？就是这前面有一系列的。原理的论述，但是呢，就是说现在来讲呢，就是很多特别多的无良的基金啊，没有良心的基金在这么做。哎呀，还见过特别无良的是吧？一个基金做多，一个基金做空，总有一个基金是能够拔得头筹的。你们那我再说一遍啊，比方说他们俩基金很好，这两个呢是不同的基金管理公司，但是背后的实际控制人是一个人。或同一个势力，然后呢，他们呢采用极限的操作，一个基金做多，另一个基金做空，比方说股指期货，而仓位上呢一个空仓一个满仓，这也算是极限的交易。在这种情况下，到了年尾，你不需要有什么能力，自然会有一只基金表现特别好。如果是大跌的，空仓那个表现特别好；如果是大涨的，满仓那个表现特别好。如果是上涨的做多的那个表现特别好，如果是下跌的做空那个表现特别好，能理解吧？然后表现的不好的不提，表现的好的天天说，这就是卖基金的小技巧，是吧？小技巧。然后你买了之后呢，就交管理费，赚钱了还要给他提成，赔钱了他不管，还有这种好事儿，是吧？你们想想，大家你们想想，这种事儿你也能干，只要你能拿来资金，你也能干。行了，不多讲了，不多讲了，不能树敌太多，少说点儿，你们自己知道就行了。我们今天的课程到这里全部结束，谢谢大家。